交胜队。看，一定有人不相信这什么动作，我保证有人不相信。标准动作，吃我的一击。标准动作，这说很标准，有问题吗 ？Do you have any problem？ 没有吧？好，我们可以开始通关了啊！啊，什么犯规？有吗？对、啊。稳定啊，不稳吗？哎，有哪里不稳吗？我觉得很稳啊。啊，哪里不稳？可以跟我解释一下吗？啊，这么快就高潮？啊，这稳定通关解成就啊，这不稳吗？非常稳啊，我觉得非常稳。哦，舒服啊！这从一开始就开始吃我的一席了。这样够稳哈，好不好？要解成就就是这样弄，好不好？不用浪费各位的时间了。哎，反正也不想浪费自己的时间哈，因为浪费我的时间就是浪费各位观众的时间，好吧？啊，不稳，稳定不等于零死，这样要跳出那框框，懂吗？知道吗？各位，不要执着于零死。没有人规定说要几颗石头，我只要一颗石头，我就可以稳稳的，而且非常舒服的通关哦。一时值得，非常非常没有错，没有错，这位观众说对了，一时真的值得，因为我们是要解成就嘛，是不是？没灵儿怎么办？换谁？其实你只要换真伤脚了，我只随便乱凑的。啊，看到这边的时候，后来的观众，对，前面的观众千万不要骗后来的观众，说我已经磨了98回合，基本上他会觉得很纳闷哦，好吧。嗨，新人生嗨。哎呀，下一关两秒转，没什么太大问题。降魔小号都能过，对啊，连小号都能过，你看。这是谁啊 ？Z18 叉还没有开玩笑，内行，小号都可以过，哈哈哈哈哈！有没有后来观众在问，怎么弄的？开玩笑，已经是磨过98回了，但江鬼太邪了。我回来了，你回来了，我回来了。糟糕，最高潮你没看到，把你挖到。开玩笑，怎么可能磨97回了？给他洗脑。然后刚说不要误导，刚说不要误导观众，就我自己在误导观众。获得98回合不断新的成就，太屌了！看我们的观众也是很邪恶，后面来的都被唬烂了。这么有趣，然后刚好被打死了。不是、啊，请看 replay。你不累？还没去看他气死了。这对，你要换成就，这样最快了，懂吗？不用浪费时间，而且非常有效率。
这比圣达队还要稳，对啊，妥妥的，而且一次解双成就，各位，好不好？嗯，好吧，试一下这个、哦。好，忘记两秒，我掐进呢，忘记两秒了，所以这队可以让我随时忘记都没关系啊，完全没威力的一个啊，爆发，这是爆发，告诉你，给你转出三到五就可以轻松的过这一关了，好不好？越攻越强，怎么打？就一波带走啊！不然我想不到别的。一波带走，第几关？一波带走。第几关？哦，要我了。哦，他说第四关要一波带走，然后第五关也要一波带走，第六。要我了。等我想到再说好了。突然间发现好像没有看好棒，那没有我了，好像那你打不开，这就没差了，只要打不开就没差了，是吗？没关系，白金可以替大家做实验，好不好？荧幕我看起来是顺顺的哦。对啊，目前看起来是顺的。过去了，不闹了哈。刚来问一下白金怎么把减伤消除啊？你看我们这观众就很老实，直接跟他讲说吃一颗。要是吃一颗就解决了嘛，是不是？是很快的。中间那只我想先处理掉哈。我看了一下关卡资讯，说实在话，我有点不祥的预感了，各位。二十百千哦，二十百千万十万，十三万哦，有个观众帮我们算出来了。我算一下，一三七二四八乘一点二，两万七千多。所以是一波带走是势必要的哈。这边就是要做全体攻击。我们先集结看三属性的，基本上白金结得过你就没有问题了。哦、当然，等一下可能可以看到一些奇奇怪怪的那个哈、哦。你要换妲己可以，我不是一定要放逍遥，只是我这个账号没有妲己。
全部都要做全体是唯一他的缺点。我想一下，阿万怎么过？那大家一来都先问阿万怎么过，开玩笑啊，对吧？这才是重点，阿万怎么过这才是重点。阿万怎么过很难，对，有一个人要拿七颗石头，啊，你就在过了。这是那个林月讲的，不是我。如果这个队伍发现连续88会有点问题，所以我现在在思考等一下怎么配齐。过去再算好了，反正边打其实在边算。因为我实况开的比较急啊，所以我也没有去算攻击力啊。正常我自己在玩，我会先算好攻击再进场，所以不要浪费石头，还浪费时间。好，浪费石头让百姓中了，好，让百姓来处理掉。百姓当然吃不消，然后观众在等吃石头的，对，不是来看我通关的啦。有些时候说石头吃久了，观众没有看到吃石头，好像怪怪的。所以今天一开场我们就先喂一颗的，先让观众激腰一下。隐藏成就不是三个属性吗？以上 G8game.com 来吧，
哦，最新的计算机可以上七八键去算，里面有以下的配率哈。好，直接开出来算好比较快。30颗扶持，以下有队长30颗，4.8倍。哦，乘上这个，我乘上死。我觉得不用乘，我就两只火，我觉得不能一波爆发带走，我先摸摸看好了。我觉得看起来好像是这样。接下来是怎样断新珠的意思的？再断第二回合，这么算啊？有必要这么帅吗？我断两回合。看嘛，毕业。连断两回合，这个太屌了。我知道这种打法很惊险很刺激，但是 我看起来是没有第二条路的。好，尽量消一康，大大的一康，尤其是火猪人，大大的一康。这个力道掌控是非常困难，非常困难。又断心吗？哦，没有，太可怕了。我建议大家还是带一只木妹好了，反正这样打了有点险，所以有点危险。不要像百姓玩的这么刺激啊！大大的一康，哦，大大的一康。水柱没关系哦，因为水柱威力弱。哦，如果我这边稳，就代表你们稳，好不好？哦，还是带一下木妹，好不好，各位？要像百姓家那样，阿力比较冲一点，像我一样嘛哦。哦，那双魔哦也是一个技巧，你要混魔。停！好，因为你吹上大了，我就停了。好，谢谢。火珠哦，火珠不要太夸张。不要太打他，因为这时候他会再锤你，所以我就力道我稍微控了一下哈。好，平民3到5康就可以了，好不好？不用太那个太困难。所以噪音有 CD 也是很重要的啊！哦，这个火珠就直接给它消掉掉，我带连康我都直接痛死了哇！好了，可以了，可以了，补满就好，补满就好。不好意思各位哈，这个好像过得还算蛮稳。对，这好像还蛮稳的，所以就 BJ4 记得力道不要太大哦。这个平民3到5是有它的道理在的，欸，因为你要 超过太多康烈吸气一下哦。然后尽量保持满血，
哦，这边都没攻击出，所以多做几趟。现在是怎么磨到底的？力道的掌控啊，力道的掌控。反正大圣你要记得，满血，满血是关键。哦，火猪对他伤害比较大，而且我们两个火猪队员哦，千万力道不要太大。大圣减伤真是赞。都吃石头了，怎么可能会改嘞？对不对？我都已经对吧？想去买的加贵扣加那杯啊，对吧？你算最便宜的，我也缴了二十几块了，改掉了，然后会被人家屌死。下一关一定破了。下一关了，应该是没问题的。我是怕有连续爆发，因为刚刚没有注意看关卡的是不是需要连续爆发，我就冲进来了。大大的一吸。刚是六区哦，不好意思各位。哈，舒服，换新，还没有断啊，来不及了，做一趟的水就掉了。火柱一样做大大的哦，这第一队吗？对，是第一队啊。那这时候玩这一队会比较适合，为什么？因为这时候比较不会想睡觉。好，了解哈。哦，刚发生什么事？怎么酷狗幻境出现？我们来两串新补一下，好，一坨火全部消掉。好多火猪哦，看起来好可怕！把它一长坨的一吸把它吃掉。好像火猪对它属性相克，伤害会比较大。阿旺看完两期只有141万，应该越攻越强越危险。看一下越攻越强。因为我想为什么会有危险？应该是强化盾反击危险吧。因为这边比较难的问题是我要三波爆发啦，重点是三波啊。哦，这一波我已经可以磨过去了，所以关键是强化盾反击的那一关。
最好一直断心啊，各位。好，所以大家应该知道怎么过了。对啊，要带密码。我没带。大家都问同样一个问题，问第一关怎么过的？对吧、啊？吃一个石头就跟他过啦、啊，很轻松嘛，很惬意、啊。基本上摸对我来看是都没有问题的、啊，只是配对不要像我配的那么奇怪。早知道我就带艾格，行还够。思考一下，359万，30，4.8倍，加上成长点五，1.5，我有杜比音效嘞，杜门哦，杜美式也是可以磨啦，磨腿我是觉得还 OK。过去一 combo 我拧不过去，好像太猛撞了，跟这对好像不行。一康龙科开了不会死啊，都算70几万了，你叫我怎么一康啊？而且我是算全属性都。肩呢，护肩呢，护肩呢，1.5，1.5，再加个2倍好不好？怎么不一定那么短？你想要这一队爆发
想象中差很多了。好吧，可能会 GG 了。我想想看哦，但好像算越攻越强，达到十几万，是这样吗？是十几万是不是？因为这样算的话，我是觉得会有问题的。没有画面。哎，啊，对不起。我决定让月光玉衡直接残裂到死了。我们看一下，等他开两波爆发，两波送不走啊。送不走啊？你就送这一只还是送下一只？这一只送走，这一只送走，下一只送不走啊。下一只强化盾反击，他打得比上一只还痛，你懂我意思吗？因为我这样算的话好像不对，这一对进来，因为我刚乱编。我没有办法做两波啊。没错，那两只火上脆弱啊。两只火怎样？上脆弱。啊，对，就来不及了，你懂吗？就来不及了。灵儿再开老人怪盗组合，基友大胜，最后再消。没错啊，但是一波爆发，下一波就再见啦。这个是你们弹幕没有错。对啊，弹幕妹他要搞头啊！弹幕妹就可以打下一关的啦。好吧，随便玩了，不管。送庆一刻。好，基本上这个别都是不是正确示范，因为我已经抱持了不会通关的这个。的想法了，所以就直接一波把它带走，好吧？这不用赌啊，这一定一波带走了。Hola K， 呜呼，一定带走了。是问题是下一关了，所以我们可能要再重来一次，好吧？都应该会介意哈。强化盾反击，我的技术有这么好吗？很难讲，搞不好有。这里就交吧。我知道啊，问题是不好碰。嗯，然后他哦对，看没错，在考验我的技术没有？讲安尼来过，我嘛足佩服我家己的，你知道？啊，看人家削了三颗，到底来多反弹呢？哎，威力比我想象中还好，搞不好我们这样就莫名其妙就过了。对啊，搞不好莫名其妙这样就还可以通关了。如果百姓莫名其妙的通关，你们就可以莫名其妙的通关，各位了解。所以反弹比我想象中威力的来的小，我不知道，可能是我打太轻了，我在想，不然我刚一直觉得这边我会被他锤死啊！好，我们再打啊！好，没压出去。对，百姓，哎，请说。他反弹是弹他自己的伤害，不是我们的。受到非常连续反击，自身，对啊，自身就是他的攻击力有50%嘛，对不对？对，但是打两下，哦，那舒服了，因为我一直误解打两下还是要注意大胜减伤，因为是他第二下跟第一下是那个分开的算。好，
I miss you， 可能要通关了，各位，应该不会太失望吧。我一直误会是我们打他的伤害，你知道吗？那奇怪，怎么那么不痛？那我可能可以通关了，各位。这算是那个一个剧情的高潮迭起吗？还有什么关系呢？然后各位尽量做那个做强化的哦。哦，这个强化听起来声音就不一样了。本来是枪枪枪枪，有没有？强化是特别大声哦。这个血量还是各位要控制一下哦。赵灵儿记得哦，拿来救命哦，不要乱开哦。基本上配个木面应该会很稳的哦，各位。不过配个木面，你又少一个那个背攻，所以攻击力一样哦，跟我刚讲一样。你进场前自己算一下，因为我刚进场前是没有算的哦，所以我自己玩的都很乱七八糟，有没有？医生真伤不够，医生千万不要，医生对会蛮那个，一死你敢信？不要跪啊，我还要活得好好的。哦，因为基本上你打两场要一百几吧，只要你分开解的话，那我就一次就把两个解掉了。基本上血有补满的话，照这样来看，应该是妥妥的哦，妥妥的。仙剑地狱掉的卡是仙剑风头才有三倍，就是仙剑系列的卡牌都有三倍。那不建议吃 bonus， 因为现在有 bonus， 你吃太浪费了。应该蛮稳的吧，各位，我相信已经有玩家已经进场了哦。那看百姓台的观众很多，就是对百姓在示范的时候他就进场了，然后百姓还没结束他已经结束了，这蛮奇怪的，这个就莫名其妙了，就我还没开始他已经结束了，不，我还没结束他已经结束了。记得这是成就队哦，啊，至于说那个有没有速攻队哦，等一下我们再来研究吧。圣达一死过，你看我们的观众反应多快，马上就一死过了，你那个秀，可以等我吗？我都还没过，你们可以先过嘞，是不是？龙科已到手，这一次准没半甲，哦，因为半甲被我涂掉了，不是？涂掉，去做雷射切割，切什么东西啊？
什么镭射切割？你放弃魔队了？不会啊，你一次过中命打很多次都还不过啊。看你啊，如果你真的有办法速攻抵得过我的魔队是解双魂咒的话，那就用速攻也 OK。记得要做全体攻击哦。名胜伤害比较有过啊，当然是啊，我只是随便乱配的。啊，重点是我要解人类跟那个三鼠。血量稍微注意一下啊，靠，吓我心脏都快跳出来了。我要血量自己斟酌一下，你把我带个妹妹应该是没关系的，我转心的。毒龙滚滚魔灵石，是稳啊，可是我要解成就，你懂吗？不然我干嘛用这一腿？名胜阿万太难，吃一胜的加油。哦，魔队就是加七条就丢了，还得要干哦。这样会不会啊？就是那个模板已经上面已经一大堆都是这一招啊。那我的梗是不是就不等我破了不知道什么时候了？如果不介意的话，你们可以讲说就是参考来源啊，这是我是很乐意让你们写参考这样子。哦，其实没差啦，游戏这东西好玩就好。因为队伍跟那个配对方式百百种啊，类似方式。也是真的是蛮多的啦。我说要完全一模一样或干嘛的，基本上是还是有机会的，好不好？我只要能通关就是好队伍了。哦，百姓不是很 care。哦，现在就有一个叫 Hard 的玩家说板上有人讲过了。好，这个非常好，他讲过了。只不过我不知道他是谁不知道。当然，临时这招吃法，这很久以前就有人玩过了，好不好？不是今天，好吧？好吧？好吧？这个吃石通关，这个问我就对了，吃石头通关问我就对了，这个实况族不是我在好小的，你去找看哪一个吃的比我多的啊？怎样？啊？哎，好像不能，这个不知道有哪里好骄傲的。我不晓得这有什么好骄傲的，吃石头吃很多很骄傲吗？好吧，那有时候吃石是一种战术，这个大概一年前我有提过这件事，大概是一年前，不是吃石头，好像记错了，巴卡是一种战术啊，我那时候讲是巴卡，对不起，刚我记错了，我们有时候巴卡也是一个战术，啊，这时候告诉各位，吃石头也是一个战术。正打成功，打死右边，那减伤磨完前就进下一关一样死，所以还是吃屎，很可惜。所以你可以挑战看看，搞不好可以一直磨。
对，这个我是觉得这队还蛮有趣的，你可以去挑战，然后试试看各位打到最关98还在的，那就我就觉得你很屌，真的，我就觉得你超强，98还在的，哎，那干嘛要磨队啊？就不用磨了。七只是六七改，不是啊，是六七。哎，我们刚看到安妮修了。大于六七才有攻击，少于几七打几下，真的假的？是我没有，是真的是这样吗？是真的是这样吗？真的是这样吗？我目前已经磨到剩三分之一了哈，实况组，这个 Blue Tear 这个说得好。这是名副其实啊！好，然后讲到这件事，我忽然想到上次有一个，我应该没记错是红茶 ，Break T 嘛，是你吗？你上次有提供我们一个那个成就，这边百姓要跟你讲说一声谢谢啊，因为那时候我还以为你是来乱，虽然说我不像你这样在使用台了，但是我还是要跟你讲谢谢，因为那时候有点误会你哈，就忽然间想到要顺便提一下的，对啊，那么观众热心提供，我还以为他是来乱。因为有些人真的是来乱，然后让我对安能病也是吃血，你知道吗？是六七改了，那说明没有写好哦，不是我，不是我没写好，对，当然我不会是说谁啊，我不会说谁啊，你不要害我，我没有说谁没写好。不过有些时候我们就是在编撰上的。都会有多少有点错误啦、啊哦、所以那个观众就也体谅一下这个制作的人的辛苦，好吧？对啊，就像我们写攻略也是很辛苦的，对啊，就大家互相体谅一下。啊、你看这队可以玩到这么轻松，还可以在那边聊天打屁，代表这队是真的这样稳啊！安马吉安，你提供这一队以我的实力 OK， 处女路去把原易经宙斯露娜大神。可以把98回合抵消，好，我知道用妙意嘛，对不对？相信这也是我们观众的一个忠实的观众，马上就把那招应用到淋漓尽致。不过那队应该是速刷队吧？我看应该是这样，应该不是解成就。七十一冰冻扶持消光，七十二就没蓝刀扶持，没错，没错。所以我们在前关一定要尽量把扶持消光好。好，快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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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大家再忍耐一下哦。那个打呼的可以起来了哈、哦，打呼的可以起来了哈、哦。使不使啊？还没使，你还真太能那个。真实位哦，不错。你看我们观众就是不一样，百姓的观众，我跟你讲，特别厉害，真的。哦，这叫物以类聚，好吧？物以类聚。二棒的招式彻牛，彻牛逼了！来吧，嗯，好，帮百姓偷偷的啊，偷瞄一下我们的这个哈。
我研究一下啊，各位。火、水、心。排单，当然双方打就好了。真的吗？不行，要帅一点。真的吗？试一下，让我试试看。前四 combo 应该没问题，后面的比较有问题。那我们再聊聊。我要拍啊！我在看啊。那他打全交了什么？等一下，不要影响我，我现在要看一下那个珠子。我怎么觉得我会出车？各位，你们觉得呢？应该不会吧？那不行，就三个五两牌啊！不行！对，一定要刚才那种牌，那种牌法。好吧，那我们认命好了，就直接出手了，不要想太多啊、哦。嗯，出局怎么变这样？好，不要问白星为什么会跌成这样，基本上有那个雪花纷飞，我已经不知道我在跌什么啊！我不知道在跌什么，我还是可以通关的话，我相信各位也是可以通关的。好吧，现在属于一个乱点模式，好吧？基本上边看着荧幕边点，应该也是属于乱玩，好吧？哦啦哦啦啦 ，K， 哦，拼，这个蛮尴尬的位置哦，一颗20%，记得就越过它吧，好不好，各位？哦，那就直接消啦。据说大一点六康过来，那就要让康我手动六康。我那颗爱在那边很碍眼，说实在话，我来看一下说明。嗯，好，这是百姓的这个资讯更新的不是够好，所以也要帮各位 update， 好吧？什么时候偷改？我不能这样讲，他不能偷改，他已经改了，只是我不晓得而已。嗯，好，那是改，那故意留一颗没有了，不是故意留一颗，对，这我们要诚实一个。右下角那边就一颗就卡在那里了，没关系哦，我用左边就可以了，好吧？好吧。那我们看看什么叫做架杠的十个男人九个歪一下哦，歪哪边？左边。我是说珠子。我的珠子都是歪左边的，有吗？歪左边，右边不知道为什么都没有感觉。
我没有感觉，你和你说的一切，我没有感觉，这样也行吗？对啊，我不知道啊，这样也行的。对啊，我都行了，你们不行吗 ？OK 的啦，各位观众，看白天跟你讲，妥妥的过关，跟你讲。哦哦，好痛啊，他捏捏的，请不要误触地雷哦，他触下去就是会很痛哦。哦，你看，连我们观众都会帮我的战术完全讲得非常清楚，有没有？所以我越来越喜欢我们的观众，代表他们有吸收到。哦，不仅是这个头脑好，记忆力也好，吸收力哦也不赖，对不对？为什么那么优秀呢？啊，对不对？对，来平民百姓的时光台的这个观众，对不对？都跟平民百姓一样优秀啊！哎，到底在夸别人还是在夸自己？只能大家都选择吃屎哦！没有跟这个，这是库迪是不是？库迪哈迪是不是？报告一下哦，因为你解成就如果花的那些石头跟时间，对不对哦？一颗石头就把它处理掉了。当然，如果要挑战自己的技术跟功力哦，可以选择不吃屎。哦，我觉得是赞成的。对，百姓都用石头试过了，所以你也可以这样打。一时换稳定过值得，对吧？你只是要解成就，记得是要解成就。如果你要速刷，不是一定要这一对哦。既然没办法临时，就求第一次通关就对。哎，这个观众说得好，啊，乐福74859，这说的是重点，没错，对吧？我们就是要妥妥的过啊。我想要拿这张发票。其实我本人对这个玄霄哦，西河四组玄霄，个人是很颇爱的哦。这个不知道在哪边，好像是我记得没错，好像是巴哈有看到一篇文章吧，他是说，苍天弃武，无命成魔。他的意思是指说，苍天舍弃他了，他宁可化作成魔，还蛮屌的、怎么说呢 ？MH 弃武，无命吃屎，你知道吗？对吧？你咧食石头嘛，你管别人啊？俺不知安尼听我。好，我们这个拉迪赛拉得太久哈，基本上技能出来哈。接下来就做木珠吧，好吧，来吧。哦，那每次弄的都不一样哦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都不一样。所以你问我满载，百姓每次排都不一样。好啦好啦 ，K L， 你老师好，他在弄我。弄得好喜欢，节目效果的就是节目效果，乱几改，容易乱洗掉，看没？哦的那么爽，居然没有 KO， 他多少血啊？500多万呢、啊？奇怪，我全开居然没有500多万，我还是带一下那个艾德好了。哎，不行啊，我要解成就啊！欢迎龙科龙科。哦，龙科没开啊，是这样、啊。差不是啊，他开下去就没有节目效果了，你懂吗、啊？你懂这种？好，加油加油加油！没有，明明就自己没过，他妈的，你讲那什么烂梗话？哇，一时通关还会送一时哦，这个就对了，这就对了。我们观众真是，就是我不要讲今天，这个真是这个吸收力不仅好，还会举一反思啊？为什么？因为好几个观众都在讲。然后、啊、我就妥妥的过啊，我为什么不要妥妥的？我为什么一定要把自己搞死？哦，所以啊，但是如果你要速刷，对，我们等一下再来考量，看要别对速刷了吧。百姓用龙科就够，对啊，哎，有人发现了，那个32077589，明明就忘了看了。
对啊啊，这个常常都是这样，就顾着讲话都忘记开招了，继续摇摆。好像他卡在右下角，但还不是太尴尬。他卡在正中央，我就觉得真的头痛了，真的。我可以补喊一下 KO 吗 ？KO， 那个画面那个，画面那个，好不好？不小心，不小心那就死了。那个太久了。对，不小心就死了。